睡一下啊，先睡觉。怕吗？哎，你这样出来被发现，妈妈就完蛋了嘞！我就会怕嘛。妈妈带你去睡觉好不好？好，那我睡着了，你也不可以走哦。好，我知道，好，没事。走，去睡觉。妈妈，你很伤心吗？家啦，睡到连床都不认得哦，啊。